天林森小编就带领大家一起走进企业，揭秘餐饮具集中消毒的安全密码。密码1：分拣除渣。工人将回收来的餐饮具进行分拣，初步清理食物残渣与破碎的餐饮具。密码2：有效浸泡。将除渣后的餐饮具放入巨大的浸泡池，加入符合食品安全国家标准的洗涤剂进行浸泡。密码3：清水漂洗。餐饮具通过传送带进入大型洗碗机，流动水高压喷淋冲洗，去除洗涤剂、消毒剂残留。密码4：消毒烘干。消毒烘干的温度与时间应符合要求，消毒烘干的餐饮具表面无水渍或水珠。密码5：自动包装。消毒烘干后的餐饮具，剔除不符合感官要求或有碍正常使用的餐饮具后，通过传输带进入自动化包装机，用食品级塑料膜进行自动封装。所有批次的消毒餐饮具配送前，需进行消毒效果出厂检验，检验合格后方可出厂配送。守住集中消毒安全底线，把牢餐饮具卫生安全。祝您安心用餐每一天。